红毯主办方看人下菜碟有多尴尬，赵丽颖罕见现身红毯，却成为工具人。在拍照环节，被李怡小姐一路引到豪车前，得亏她身上没有代言，不然又是一波官司。主办方生割韭菜的心思一目了然。当初杨幂与徐璐一起走红毯时，杨幂刚出场，主持人就恨不得在门口迎接，采访时还主动让出 C 位。而轮到徐璐时，几位主持人全都口关鼻眼关心，当她不存在一样。徐璐见此只能加快脚步离开这尴尬的地方。难道咖位不够，连主持人都可以瞧不起了吗？万茜走上红毯时，出于礼貌主动向主持人打招呼，可几人都不约而同的选择忽视，自顾自念稿子，完全没有要采访的意思。万茜只能自己尴尬站在一边。娱乐圈拜高踩低真的是常态吗？昨日刚拿到金鸡奖最佳男配的李雪健，大概怎么也想不清楚，不管是论年纪、资历还是实力，主办方竟然将自己的座位安排在杨颖和倪妮的后面，让人不得不感叹，这个流量当道的娱乐圈，在张颂文还没红的时候，明明是自己获奖，结果主办方却放出了吴磊的照片。张颂文可谓是肉眼可见的落寞与尴尬。冯小刚带着苗苗走红毯，正准备退场时，苏芒连忙叫住冯导合影。彼时还是新人一枚的苗苗不知所措，出于礼貌想要上前，却被苏芒挥手赶走。在张小斐还不是国民妈妈的时候，也没少遭遇区别对待。出席活动时，主办方连位置都不给他准备，与其他人打招呼被无视。采访时问题还没回答完，主办方就邀请刘诗诗出场。彼时的张小斐满脸错愕，一旁的李雪琴也甚是不理解。虽然主持人让张小斐继续发言，但此时镜头也全都给到了刘诗诗。然而最讽刺的是，张小斐爆火后，主办方后期火速剪辑，把镜头都给到他，不管走到哪里都是 C 位，座位更是从后排提到了最前排。赵丽颖后场时披着披肩保暖，坐姿也尽显悠闲随意，可名气流量不如她的祝许丹也披上披肩时，工作人员却火速赶来给她拿走。看到有镜头在拍，祝许丹只能挤出一个微笑掩饰落寞，这大概就是红与不红的不同待遇吧。也难怪明星们会为了抢镜各出奇招，说到底都是为了能在活动中受到尊重吧。